把电脑界面给关了，你能帮我恢复一下吗？说吧，你要干什么？你不开心，可以跟我说。我跟你说了也没用。这有什么难说的？你不会又要走了吧？上次你走之前就是这副样子。哎，哪有？我就是为了你们的事儿烦心呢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是吧？反正我们乡亲以前有困惑的时候，都会去问长老。他们虽然不能直接看透结果，但是至少能用经验指明方向。行，那你就帮我找个长老，啊，我有点事儿，别跟着我了。